到眼泪，我看到旧址上面称兄道弟，人们都拿虚伪做点缀。大宋的手表你还在用吗？提到他你是否还沉重啊？他带给你的除了无法治愈的伤口，剩下的只有痛啊。孤独感一直在我身边围绕，情绪把我追爆，努力没有回报，我明明快要崩溃，却还硬撑在你们所有人面前陪笑。你依然爱他，只是多了很多情绪，是否你也感觉被这世界遗弃？你想他能回来，能够发生奇迹，曾经海誓山盟可都化为了遗迹。表面开心的人们为什么一直在抑郁啊？他离开以后我也迷茫，生活怎么样继续啊？你身边的朋友可能也会劝你算了吧，因为他的身旁可能早就已经换了他。击溃了难关，品尝孤独滋味，所有痛苦自己体会，醒来被现实给击溃，流言蜚语被我撕碎，再也找不到你方位。清晨的阳光会让我从梦中醒来，缠绵的往事已不复存在，又一次